为了配合手机软体大声朗读 APP 来录萤幕录影《三国志》文章，要让这个手机萤幕延长为30分钟才关萤幕，要从设定进去找显示找休眠闲置1分钟后，1分钟改为30分钟，休眠变成闲置30分钟后，那字型已经调为最大，显示大小已经调为大，这样录影过程比较不会那么麻烦。休眠显示的休眠调为30分钟，这样萤幕录影比较好，不会那么麻烦，常常要开机打开萤幕，按这个 Google Play 程式库档案库程式库找那个有大喇叭那个叫大声朗读，以前用过的文章它就会显示出来。袭者董卓出兴国难，偶后侍卫以谋王室。4. 君则射尽，手起戎行，此君之忠于本朝也。然后要从33页去找那个 PG 33页。PG 33页最后一段，就算最后一段了，按2下，就从那边开始念。胡亥之杀蒙恬也。恬曰：自吴先人及至子孙，皆信于秦30矣。今臣将兵30余万，其势足以背叛，然自知必死而守义者，不敢入先人之教以望先王也。孤每读此2人书，未尝不怆然流涕也。孤祖父以至孤身，皆当亲重之任，可谓见信者矣，以及披击。子直、子桓兄弟过于30矣。孤非徒对诸君说辞也，常以与妻妾，皆令深知此意。孤谓之言，故我万年之后，汝曹皆当出嫁，欲令传到我心，使他人皆知之。孤此言皆干戈之要也。所以勤恳续心腹者，见周公有金腾之书以自明，恐人不信之故。然欲孤变而伪捐所点兵，以还直事，归咎武平侯国，实不可也。何者？诚恐己离兵为人所惑也。既为子孙计，又己败则国家轻微，是以不得慕虚名而处实祸，此所不得为也。前朝恩封3子为侯，故辞不受，今更欲受之，非欲复以为荣，欲以为外援，为万安计。孤闻介推之必尽封，身须之讨楚赏，未尝不舍书而叹，有以自行也。奉国威灵，仗月征伐，推弱以克强，楚小而秦大，义之所图，动无为事，心之所虑，何相不济？遂荡平天下，不入主命，可谓天助汉室，非人力也。然封兼4县，食户3万，何得堪之？江湖未尽，不可让位，至于一土，可得而辞。今上韩阳下，浙苦3县户2万，但15平万户，且以分损谤义，少减孤之责也。16年春正月1，天子命公世子丕为武关中郎将，至官署，为丞相父。太原商药等以大陵叛，遣夏侯渊、徐晃为破之。张鲁据汉中，3月遣中游讨之。公使渊等出河东与游会。注1，魏书曰：庚辰，天子报，减户5000，分所让3县15000封3子，
职位平原侯，去为范阳侯，报为饶阳侯，11个5000户。是时关中诸将夷犹豫自袭，马超遂与韩遂、杨秋、李堪、程颐等叛。遣曹仁讨之。超等屯潼关，攻斥诸将，关西兵惊撼，先避勿与战。秋7月，攻西征，与超等加关而军。攻即持之，而遣徐晃、朱灵等夜渡蒲坂津，去河西魏营。攻披击。自潼关北渡，魏济，超复传急战。校尉丁非因放牛马以饵贼，贼乱取牛马，公乃得渡。循河未甬道而南。贼退，据魏口，公乃多设疑兵，遣以周载兵入魏，魏浮桥，夜分兵结营于魏南。贼夜攻营，伏兵急破之。超等屯魏南，遣信求歌和以西请和，公不许。9月，进军渡魏。超等数挑战，又不许，故请割地，求送任子，公用假许计，未许之。韩遂请与公相见，公与遂父同岁孝廉，又与遂同时柴备，于是交马与夷时，不及军事，但说京都旧故，俯首欢笑。既罢，超等问遂，公何言？双引号。遂曰：无所言也。超等疑之。他日，公又与遂书，多所点窜，如遂改定者，超等欲疑遂。公乃与客日会战，先以轻兵挑之，战良久，乃纵虎骑夹击，大破之，斩程颐、李堪等。遂超等走凉州，杨秋奔安定，关中平。诸将或问公曰：初，贼守潼关，魏北道缺，不从河东及冯异而反守潼关，以日而后北渡，何也？公曰：贼守潼关，若无入河东，贼必引守诸津，则西河未可渡，无故胜兵向潼关，贼西南守，西河之备虚，故二将得善取西河，然后引军北渡，贼不能与吴争西河者，已有二将之军也。连车数诈，魏甬道而南。既为不可胜，且以势弱。杜魏未坚垒，鲁智不出，所以交之也。故贼不为营垒而求割地。吾顺言许之，所以从其意，使自安而不畏备。因蓄士卒之力，一旦及之，所谓急雷不及掩耳，兵之变化，故非一道也。使贼每一步到，公者有喜色。贼破之后，诸将问其故。公答曰：关中长远，若贼各依险阻，争之，不1-2年不可定也。今皆来急，其虽多，莫相归服，君无事主，一举可灭，魏公差异，无事以喜。双引号。披击。注：魏书曰：义者多言，关西兵强，袭长矛，非经选前锋，则不可以当也。公谓诸将曰：战在我，非在贼也。贼虽袭长矛，将使不得以刺，诸军但观之耳。双引号。注：曹瞒传曰：公将过河，前队士渡，超等焉至，公犹坐湖不起。张合等见势急，共引公入船。河水急，彼渡，流4-5里，超等齐追射之，使下如雨。诸将见军败，不知公所在，皆惶惧，至见，乃悲喜，或流涕。公大笑曰：今日几为小贼所困乎？双引号。注：曹瞒传曰：时公军每渡魏，则魏超其所冲突，营不得利，地又多沙，不可筑垒。娄子伯说公曰：今天寒，可起沙未成，以水灌之，可一夜而成。公从之，乃多作坚囊以运水，夜渡兵作城，彼明成立，由是公军尽得渡魏。或疑于19月，水未应动。陈松之案未书，公军8月至潼关，闰月北渡河，则其年闰8月也。至此容可大寒邪？注：魏书曰：公后日复与遂等会语。诸将曰：公与鲁交语，不宜轻托，可谓木行马以为防恶。公然之。贼将见公，悉于马上拜秦胡关者，前后重踏。公笑谓贼曰：汝欲观曹公邪？亦由人也，非有4目2口，但多智耳。
胡前后大官，又列铁骑5000卫石重臣，金光耀日，贼易震惧。注5陈松之案，汉高祖2年，于楚战荥阳津，所之间，驻甬道署和以取敖仓粟。应少曰：恐敌超辎重，故筑垣墙如街巷也。今魏武不筑垣墙，但连车数栅以汉两面。冬10月，军自长安北征阳丘，为安定。秋将，复其爵位，披击。使刘府齐民人。12月，自安定海，留夏侯渊屯长安。注1魏略曰：阳丘，黄初中迁讨寇将军，魏特进，封临京侯，以寿终。17年春正月，公亥夜，天子命公战败不明，入朝不趋，见履上殿，如萧何故事。马超于梁兴等屯蓝田，使夏侯渊及平之。歌河内之荡阴，朝歌、临律、东郡之魏国、顿丘、东武阳、发干、巨鹿之颍陶、曲周、南河、广平之任城、赵之襄国、邯郸、益阳以邑魏郡。冬10月，攻征孙权。18年春正月，晋军如须口，攻破全江西营，获全都督公孙阳，乃引军还。诏书并14州，复为9州。夏4月，至夜。5月丙申，天子使御史大夫吃律持节策命攻魏魏公。1曰：朕以不得，少遭米凶，略在稀土，迁于唐。当此之时，若坠流然。2宗庙伐祀，社稷无畏，偶凶忌于分裂诸夏，虑土之民，朕无祸焉。及我高祖之命将坠于地。朕用素心假寐，朕道于决心，曰：为祖为父，古公先正。3其孰能续朕功？乃佑天中，但欲丞相，保益我皇家，弘济于艰难，朕实赖之。今将受军典礼，其敬听朕命。袭者董卓出新国难，偶后侍卫以谋王室。4君则社稷，守起荣行，此君之忠于本朝也。后及黄巾反议天长，侵我3州，言及平民，君又减之以宁冬夏，此又君之功也。韩先、杨奉专用威命，君则治讨，克处其难，遂迁许都，造我京畿，设关照寺，不施旧物，天地鬼神于是获益，此又君之功也。袁术见逆，祀于淮南，折旦君陵，用披险谋，其阳之役，乔蕤受首，棱威难迈，数以允溃，此又君之功也。回歌东征，吕布救路，成元将反，张扬卒毙，披击。虽故服罪，张绣击服，此又君之功也。袁绍逆乱天长，谋为社稷，平士齐，称兵内务。当此之时，王师寡弱，天下寒心，莫有固志，君执大节，金冠白日，奋其武怒，运其神策，治戒官渡，大奸丑类，5必我国家整于为坠，此又君之功也。既失红河，拓定4州，袁谭、高干、咸枭其首，海盗奔迸，黑山顺轨，此又君之功也。乌丸3种，重乱2世，袁尚因之，逼据塞北，数马献车，一征而灭，此又君之功也。刘表备战，不公共职，王师守路，威风先世，百城8郡，交臂屈膝，此又君之功也。马超、程颐同恶相济，兵据河同，求成所欲，舔之渭南，献国万计，遂定边境，抚和戎狄，此又君之功也。鲜卑、丁零，从义而治，单于、卑于、白乌，请立律职，此又君之功也。君有定天下之功，众之以明德，颁叙海内，宣美风俗，旁施秦教，恤慎刑狱，立无苛政，民无怀特，敦崇地族，表记绝世，就得前功，往不贤治，虽依隐阁于皇天，周公光于四海，方知灭汝也。朕闻先王并建明德，作之以土，分之以民，崇其宠章，备其礼物，所以凡王室左右爵士也。其在州城、管、蔡不敬，城南念功，乃使少康公赐其太公履，东至于海，西至于河，南至于穆陵，
北至于吴地，武侯九伯，实得征之，是作太师，以表东海，原籍襄王。亦有楚人不攻王直，又命晋文登为侯伯，袭以二路，虎贲、扑越、巨畅、公使，大起南阳，是作盟主。故周氏之不坏，一二国是赖。今君称丕显德，明保正宫，奉达天命，导杨弘烈，缓元九域，莫不虑弊。六，功高于一周，而赏卑于齐晋，朕甚恧焉。朕以渺渺之身，托于兆民之上，永思绝坚。若涉渊兵，非君忧计，朕无任焉。今以冀州之河东、河内、魏郡、赵国、中山、常山、巨鹿、安平、甘陵、平原凡10郡，封君为魏公。袭君选土，居以白毛，元气而归，用箭射。其在周氏、毕公、毛公入魏清披击。左周少师保出魏二伯，外内之任，军时疑之，其以丞相领冀州牧如故。又加军9席，其敬听朕命。以军经为礼律，为民诡夷，使安职业，无或牵制，是用袭军大路，荣禄各一，玄母24。军劝分务本，色人昏作。7，素帛至饥，大业为兴，是用袭军衮冕之服，是系复焉。军敦上谦让，避民兴行，少长有礼，上下咸和，是用袭军宣献之乐。6义之武。军议宣风化，原发四方，远人革面，华夏充实，是用袭军诸户以居。军言其明哲，思地所难，官才任贤，偶善必举，是用袭军纳币以登。军秉国之君，正色处中，先豪之恶，米不易退，是用袭军虎贲之士300人。军纠前天行，张觉有罪。8，犯官干纪，莫不诛及，是用袭军夫越各一。军龙相虎视，旁跳8围，研讨逆节，折冲4海，是用袭军同攻一，同时百，卢攻10，卢使1000。军以温公为基，孝有未得，明云堵城，敢于镇司，是用袭军俱畅益友，归赞复焉。魏国至丞相以下偶卿百僚，皆如汉初诸侯王之制。往亲哉，敬服朕命。简续耳，时量数功，用忠而显德，对扬我高祖之修命。9，注1，续汉书曰：绿字红玉，山阳高平人。少受业于郑玄，建安出魏氏中。于浦江表传曰：献帝常特见绿及少府孔融。问融曰：红玉何所悠长？融曰：可与世道，未可与权。律举户曰：融袭载北海，正散民流，其权安在也？遂与融互相长短，以致不睦。公以书和解之。律从光禄勋迁魏大夫。注2，公羊传曰：君若坠流然。何修云：坠犹坠也，流其流也。以流辟者，言魏下所直持东西也。注3，文侯之命曰：亦为先正。郑玄云：先正先臣，魏公卿大夫也。双引号。披击。注4，左氏传曰：诸侯是谓以贤王政。夫前曰：言诸侯是其司政而左王室。注5，诗曰：治天之界，于木之也。郑玄云：界其也。洪范曰：滚则即死。注6，盘庚曰：虽远有。郑玄曰：元于也，安以于其也。军士曰：海于初日，往不虑弊。虑循也，弊时也。四海之鱼，日出所照，无不循度而可使也。注7，盘庚曰：惰农自安，不昏作劳。郑玄云：昏，年也。双引号。注8，纠前天行，与出国语，为昭著曰：纠，察也。前，进也。行，罚也。双引号。注9，后汉尚书左丞潘旭之子也。旭字元茂，陈留中牟人。魏书载公令曰：夫受9席，广开土宇，周公其人也。汉之异姓八王者，与高祖俱起不一，创定王业，其功至大，无何可比之。前后3让。
于是中军师王陆树亭侯荀攸，前军师东武亭侯钟繇，左军师梁茂，右军师毛玠，平鲁将军华乡侯刘勋，献武将军清苑亭侯刘若，伏波将军高安侯夏侯惇，扬武将军都亭侯王忠，奋威将军乐乡侯刘展，献中将军昌乡亭侯先于府，奋武将军安国亭侯程昱，太中大夫都乡侯贾诩，军师祭酒千秋亭侯董昭，都亭侯薛弘，南乡亭侯董蒙，关内侯王粲、傅训、祭酒王选、袁焕、王朗、张成、任凡、杜袭，中护军国民亭侯曹洪，中领军万岁亭侯韩浩，行骁骑将军安平亭侯曹仁，领护军将军王图，长史万钱、谢焕、袁霸等劝进曰：自古三代，坐尘以土，受命忠心，封至辅佐，皆所以包公赏德，为国繁也。王者天下崩乱，偶凶豪起，滇越跋扈之险，不可忍言。明公奋身出命以殉其难，诛二袁篡盗之逆，灭黄巾贼乱之类，忝夷守逆，山坡荒秽，沐浴霜露20余年，书契以来，未有若此披击。公者，其周公成文武之，授以成之业，高枕墨笔，拱一偶后，商燕之秦，不过2年，吕望因3分有2之行，据800诸侯之事，战把毛越，一时指挥，然皆大其土宇，跨周监国。周公8子，并为侯伯，百亩兴刚，交祀天地，典册备物，拟则王室，荣张宠盛如此之宏也。代至汉兴，左命之臣张耳、吴芮，其功至薄，亦连城开地，南面称孤。此皆明君达主行之于上，贤臣圣宰受之于下，3代令典，汉地明制。今比劳则周、吕毅，济公则张，吴为，论治则齐，鲁仲，炎帝则长沙多，然则魏国之风，酒席之容，况于旧赏，由怀玉而被贺也。且列侯诸将，姓潘龙纪，得妾为劳，配子怀皇，盖以100数，亦将因此传之万世。而明公独此赏于上，将使其下怀不自安，上为圣朝欢心，下失冠带至望，望辅弼之大业，信匹夫之细行，优等所大惧也。于是公斥外尉章，但受魏郡。优等复曰：福建为国出封，圣朝发律，积谋偶聊，然后册命，而明公久为上旨，不及大礼。今既前奉诏命，复顺望，又欲辞多当少，让9受1，是由汉朝之赏不行，而优等之请未许也。袭其鲁之风，焉有东海、疆域景富，400万家，基隆业广，亦以立功，故能成一代之勋，立一匡之基。今魏国虽有10郡之名，有减于曲阜，计其户数，不能参办，以凡王室、吏员数平，犹未足也。且圣上揽王秦吴府之祸，承囊日震荡之间，托荐忠贤，废赘侍卫，愿明公功成帝命，无或惧为。公乃受命，谓略宰公上书谢曰：臣蒙先帝厚恩，至魏郎属，受幸皮带，亦望必足，非敢希望高位，庶几显达。会董卓作乱，亦当死难，故敢奋身出命，虽封律，遂执千载之运，奉诣幕下。当2元言废亲武之计，陛下与臣寒心同忧，故瞻京师，尽受猛敌，常恐君臣俱陷虎口，诚不自亦能全首领。赖祖宗灵佑，丑类一灭，得使为臣妾明其间。陛下加恩，授以上香，封爵宠禄，封大弘后，生平之愿，实不忘也。披击。口语心计，幸且待罪，保持列侯，遗父子孙，自托盛世，永无忧责。不意陛下乃发圣意，开国备袭，以况于臣，地比齐、鲁、李同藩王，非臣无功所宜应惧。归情上文，不蒙听许，言赵妾至，诚使臣心俯仰逼迫。夫自为省，列在大臣，命至王室，身非己有，岂敢自私？遂其余意，亦将处退，令就出服。今奉疆土，备戍凡汉，
非敢远骑，虑有后事。至于父子相视终身，挥躯尽命，报赛后恩。天威在言，悚惧受诏。秋7月，始建为社稷宗庙。天子聘公3女为贵人，少者待年于国。9月，作金虎台，凿渠引漳水入白沟以通河。冬10月，分为郡尉东西部，至都尉。11月，出至尚书、侍中、六卿。注1，献帝起居注曰：使持节行太常大司农安阳亭侯王义、姬弼伯、玄勋，卷5万匹之业纳聘，谢者5人，皆以一郎行大夫事，复借1人。注2，魏史春秋曰：以荀攸为尚书令，梁茂为仆射，毛玠、崔琰、常林、徐毅、何魁为尚书，王粲、杜袭、季何洽为侍中。马超在汉阳，复因羌、胡魏害堤王千万叛应超，屯兴国。使夏侯渊讨之。19年春正月，始耕吉田。南安赵渠、汉阳尹奉等讨超，削其妻子，超奔汉中。韩遂徙金城，入堤王千万部，虑羌、胡万余骑与夏侯渊战，及大破之，遂走西平。渊与诸将攻兴国，屠之。省安东、永阳郡。安定太守吴秋兴将之官，公戒之曰：羌、胡欲与中国通，披击。自当遣人来，慎勿遣人往。善人难得，必将教羌、胡望有所请求，因欲以自立，不从便为失意俗意，从之则无益事。兴至，遣校尉范陵至羌中。邻果教羌，始自请为蜀国都尉。公曰：吾欲之当耳，非胜也，但更是多耳。注1，献帝起居注曰：使行太常侍大司农安阳亭侯王义与宗正刘爱，皆持节，借者5人，基数伯4马，即给事黄门侍郎叶廷成，中常12人，迎2贵人于魏公国。2月癸亥，又于魏公宗庙授2贵人印绶。甲子，亦魏公公延秋门，迎贵人升车。魏遣郎中令、少府、博士、御府丞黄就令、丞相院属事送贵人。癸酉，2贵人至尾仓中，遣侍中丹将冗从虎贲前后络绎往迎之。乙亥，2贵人入宫，御史大夫、众2010将大夫、议郎会殿中。魏国2卿及侍中、中郎2人，与汉公卿并升殿宴。3月，天子使魏公位在诸侯王上，改授金玺、赤服、远游冠。注1，献帝起居注曰：使左中郎江阳轩、亭侯裴茂持节，印绶之。秋7月，公征孙权。注1，九州春秋曰：参军复干谏曰：治天下之大具有2。文于武也，用武则先威，用文则先德，威德足以相继，而后王道备矣。王者天下大乱，上下失序，民公用武攘之，时平其久。披击，今未成王命者，无于蜀也。吾有长江之险，蜀有崇山之阻，难以威服，亦以得怀。余以为可且按甲请兵，习军养士，分土定封，论功行赏。若此，则内外之心固，有功者劝，而天下之治矣。然后建新学校，以导其善性而长其义节。公审5镇于四海，若修文以济之，则普天之下，无私不服矣。今举10万之，顿之长江之滨，若贼复固深藏，则是马不能逞其能，其便无所用其权，则大威有屈而敌心未能服矣。为民公私于顺武干戚之意，权威养德，以道制胜。公不从，君遂无功。干字彦才，北地人，终于丞相仓曹属。有子曰玄。初，陇西宋建自称河首平汉王，去包罕，改元，至百官，30余年。遣夏侯渊自兴国讨之。冬10月，屠包罕，斩建，凉州平。公自合肥还。11月，汉皇后服侍坐席与父故屯其校尉玩书，云帝以董承被诛怨恨公，辞甚丑恶，发文
后废处死，兄弟皆伏法。一注曹瞒传曰：公遣华新乐兵入宫收后，后闭户匿壁中。新坏户发毕，迁后出。第10与御史大夫吃律作，后被发图显过，执帝手曰：不能复相活邪？帝曰：我亦不自知命在何时也。帝谓律曰：吃公，天下宁有是邪？遂将后杀之，完及宗族死者数百人。12月，公至孟津，天子命公至矛头，宫殿设中具，以谓令曰：夫有行之事，未必能进取；进取之事，未必能有行也。陈平其笃行，苏秦其守信邪？而陈平定汉业，苏秦既若燕。由此言之，事有偏短，庸可废乎？有司明思此意，则事无一致，官披击。无废业矣。又曰：夫行，百姓之命也，而军中典狱者，或非其人，而任以三军死生之事，无甚惧之。其选明达法理者，使持典刑。于是治理曹院署。20年春正月，天子立宫中女为皇后。省云中、定襄、五原、朔方郡，郡治一县领其民，合以为新兴郡。3月，公西征张鲁，至陈仓，将自武都入堤，堤人塞道，先遣张合、朱灵等攻破之。夏4月，公自陈仓以出散关，至河池。堤王窦茂万余人，势险不服。5月，公攻屠之。西平、金城诸将取兖、蒋石等共斩宋韩岁首。秋7月，公至阳平。张鲁使弟与江阳王等据阳平关，横山逐城10余里，攻之不能拔，乃引军还。贼见大军退，其守备解散，公乃密遣解票，高作等乘险夜袭，大破之，斩其江阳任、进攻等夜遁，鲁溃奔巴中。公军入南郑，尽得鲁府库珍宝。28汉皆将，复汉宁郡为汉中，分汉中之安阳、西城为西城郡，至太守，分袭上庸郡，至都尉。注典略曰：岁子文曰：时与同郡边张据驻明西州。张为督军从事，遂奉记忆京师，和尽速闻其名，特与相见，遂说进使朱燕人，进不从，乃求归。会凉州宋阳、北宫玉等反，举张，遂为主。张寻并卒，遂为杨等所劫，不得已，遂组兵未乱，积32年，至是乃死，年70余矣。刘爱玲弟祭曰：张，艺名，元，允。注魏书曰：君自武都山行千里，升降险阻，军人劳苦，公于事大享，莫不忘其劳。8月，孙权为合肥、张辽、李典急破之。9月，八七姓夷王蒲胡从一侯杜户举巴夷，从民来复披击。于是分8郡，以胡为巴东太守，户为巴西太守，皆封列侯。天子命公城至封拜诸侯首相。注孙胜曰：蒲阴符。户阴户。注孔衍汉魏春秋曰：天子以公典任于外，临事之赏，或宜速疾，乃命公德承制封拜诸侯首相。诏曰：夫君之大事，在兹赏罚，劝善惩恶，宜不悬时，故司马法曰：赏不逾日者，欲民肃，为善之利也。其在中兴，邓禹入关，承制拜军祭9里文卫河东太守，来设右承制拜高郡为通路将军。察其本传，皆非先请，明临事刻印也。私则世祖神明，权达损益，盖所用素示威怀而者鸿勋也。其春秋之意，大夫出疆，有专命之事，苟所以立社稷安国家而已。况君秉任2伯，诗饮酒友，时争一下，君行凡殿之外，师德在于私虚之间，廷赏4诏以治事务，故非朕之所图也。自今以后，临事所珍，当加宠好者，其便刻印章驾授，显使忠义德相立，勿有疑焉。冬10月，使至名号侯至武大夫，与旧列侯、关内侯樊6等，以赏军功。
注一，魏书曰：至明号侯爵18级，关中侯爵17级，皆金印子授；又至关内外侯16级，铜印龟纽没收；武大夫15级，铜印环纽亦没收，皆不实租。与旧列侯关内侯凡6等。陈松之以为今之须封盖自此始。11月，鲁自巴中将其余将，封鲁及五子皆为列侯。刘备袭刘璋，取益州，遂据巴中，遣张合击之。12月，公自南郑海，留夏侯渊屯汉中。一披击46。注一，是行也。是中王粲作五言诗以美其事曰：从军有苦乐，但问所从谁？所从神且武，安得久劳师？相公征关右，贺怒震天威，一举灭匈虏，再举扶羌夷，西收边地贼，忽若腐蚀夷。陈赏越山岳，酒肉于川底，军中多饶狱，人马皆易肥，徒行兼程骸，空出有余资。拓土3000里，往返速如飞，歌舞入邺城，所愿或无为。双引号。21年春2月，公亥夜。一3月壬寅，公亲耕吉田。二夏5月，天子进宫爵位魏王。三代郡乌丸行单于普父鲁与其侯王来朝。天子命王女为公主，时汤沐邑。秋7月，匈奴男单于呼除权将其名王来朝，待以克礼，遂留魏，使右贤王去卑监其国。8月，以大理中游魏相国。4注一，魏书曰：辛未，有司以太牢告制，策勋于庙。甲午始春祠，令曰：义者以为祠庙上殿当节履。吾受袭命，待见不节履上殿。今有事于庙而节履，是尊先公而替王命，敬父祖而检君主，故无不敢节履上殿也。又临祭就喜，宜手拟水而不灌。夫灌以节未尽，未闻拟象而不灌之礼，且祭神如神在，故无亲受水而灌也。又降神礼器，下皆就木而立，须奏乐必尽。四若不谦看列祖实祭不肃器也，故无作四乐却颂神乃起也。受作纳神秀以受事中，此谓进宫不忠实也。古者亲直祭事，故无亲纳于神秀，忠报而归也。仲尼曰：虽为，无从下，成哉斯言也。注二，魏书曰：有司奏40讲5于农系。汉承秦制30不讲，为10月都是车马，信长水南门，会武营侍卫8臣进披击。退，名曰承之。今阁未掩，市民素习，自今以后，可无40讲5，但以立秋则吉日大朝车骑，号曰治兵，上合礼明，下承汉制。奏可。注三，献帝传载诏曰：自古帝王虽号称相辩，爵等不同，至乎包崇元勋，建立功德，光启世信，言于子孙，庶信之与亲，其有殊焉？习我圣祖受命，创业肇基，造我区下，建古今之治，通厥等之差，尽封山川以立凡平，使异姓亲戚，并列土地，据国而亡，所以保一天命，安固万祀。立世成平，臣主无事。世祖忠心而时有难役，是以旷年数百，无异姓诸侯王之位。朕以不得，继续红叶，遭虑土分崩，偶兄纵毒，自西卒东，辛苦悲曰：当此之际，唯恐逆入于难，以修先帝之圣德。赖皇天之灵，必君秉义奋身，振训神武，汉震于艰难，获保宗庙，华夏夷民，韩气之伦，莫不蒙焉。君秦过继，与中谋一周，而掩之以谦让，守之以弥恭，是以往者初开魏国，袭君土语，据君之为命，虑君之故辞，故且怀志屈意，封君为上公，欲以亲顺高义，虚嗣勋基。韩遂、宋建、南结巴、蜀、偶逆何从，图为社稷，君复命将龙相虎奋，削其元首，屠其哭妻。既至西征，阳平之役，侵患甲胄，深入险阻，山夷毛贼，舔其凶丑，
荡定西垂，玄经万里，声教远震，宁我屈下。代唐，虞之盛，三后数公，文武之兴，旦仕作辅，二祖成业，英豪佐命，夫以圣哲之君，是谓己任。由习土班锐以报功臣，其有如朕寡德，仗君以计，而赏典不封，将何以达神旨为万方哉？今晋君爵位魏王，使持节行御史大夫，宗正刘爱奉册玺玄土之社，屈以白毛，金虎符第1至第5，主使符第1至10。君其正王位，以丞相领冀州牧如故。其上为公喜受符册，敬服朕命，简续耳。客虽庶几，以扬我祖宗之修命。为王上书3辞，诏3报批击，不许。右手诏曰：大圣以功德为高美，以中和为典训，故事业垂明，使百世可惜，行道至义，使力行可笑，是以勋烈无穷，修光茂者。即弃载元首之聪明，周少英文，武之致用，虽经营数官，仰叹辅司，其对其有若君者哉？朕为古人之功，美之如彼，思君中秦之基，貌之如此，是以美将漏服熹锐，臣礼命策，寤寐慨然，自望守文之不得焉。今君重为朕命，故此恳切，非所以称朕心而训后世也。其意志纂洁，勿复故辞。四体书是序曰：梁谷以功为北部尉。曹瞒传曰：魏尚书右丞司马建公所举。及公魏王，召建公到邺，与欢饮。魏建公曰：孤今日可复作魏否？建公曰：袭举大王时，是可作魏耳。王大笑。建公明房，司马宣王之父。陈松之案司马彪续传，建公不为右丞，以此不然。而王引晋书云赵王篡位，欲尊祖为帝。博士马平亦称京兆府君袭举为武帝为北部尉，贼不犯戒，如此则未有争。注4魏书曰：始至凤长宗正官。冬10月治兵，1岁征孙权，11月治乔。注1魏书曰：王亲执金谷以令进退。22年春正月，王军居巢。2月，晋军屯江西好溪。权在如须口逐城据守，遂逼攻之，权退走。3月，王引军还，留下侯敦、曹仁、张辽等屯居巢。夏4月，天子命王设天子旌旗，出入称景壁。5月，作判公。6月，以军师华歆为御史大夫。冬10月，天子命王免时有2流，乘金根车，驾6马，设50副车，以武关中郎将丕为魏太子。丕姬。注1魏书曰：出至魏官。秋8月，令曰：袭衣至，复说出于贱人，管仲、桓公贼也，皆用之以兴。萧何、曹参，献利也。韩、陈平复侮辱之名，有见效之耻，足能成就王业，生着千载。吴起贪姜，杀妻自尽，散金求官，母死不归。然在魏，奏人不敢东向；在楚则三晋不敢南谋。今天下得无有志德之人放在民间，及国勇不顾，临敌力战，若闻俗之利，高才一职，或堪为将首，负侮辱之名，见效之行，或不仁不孝而有治国用兵之术，其各举所知，勿有所疑。刘备遣张飞、马超、吴兰等屯下汴，遣曹洪拒之。23年春正月，汉太医令及本于韶府耿纪，司职为晃等反，公许。稍丞相长史王必营，必于颍川典农中郎将严匡讨斩之。2注魏武故事载令曰：领长史王弼，是无披荆棘实力也。终能勤事，心如铁石，国之良力也。搓叠9位辟之，舍其计而弗成，焉惶惶而更求哉？故教辟之，夷属所宜，便以领长史统事如故。双引号。注三辅决录注曰：时有京兆金一字得一，自以是为汉臣，自日低陶莽河罗，终成显著，名节累业。汉作将夷，未可继兴，乃喟然发愤，
遂与耿纪、韦晃、吉本、本子邈、邈帝穆等结谋。既字既行，少有美名，为丞相院。王慎敬一之，迁侍中，守少府。邈字文然，穆字思然，以一慷慨有日低之风。又与王必善，因以贤之。若杀必，欲挟天子以攻魏，南援刘备。时关羽强盛，而王在业，刘必点兵都许中士。文然等虑杂人及家童千余人夜烧门攻壁，依遣人为内应，设壁众间。必不披击。知攻者为谁？以素与衣善，走投衣，夜患得衣，衣家不知是必。谓文然等，错应曰：“王常时已死乎？清曹氏立矣。”必乃更他路奔。必曰：“必欲投衣。”其帐下都尉必曰：“今日是竟知谁门而投入乎？”伏必奔南城。会天明，必犹在。文然等散，故败。后10余日，必竟以创死。献帝春秋曰：“收季、晃等将斩之。”季呼谓王明曰：“恨无不自生义，竟为偶而所误耳。”晃顿守伯甲，以至于死。山阳公载记曰：“王闻王必死，盛怒，召汉百官议业，令救活者左，不救活者右。人以为救活者必无罪，皆复左。王以为不救活者非助乱，救活乃实贼也。皆杀之。”曹洪破吴兰，斩其将任魁等。3月，张飞、马超走汉中，因平堤墙端斩吴兰，传其首。夏4月，代郡、上古乌丸吴陈堤等叛，遣燕陵侯张讨破之。注一，魏书载王令曰：“去冬天降一里，民有凋伤，军兴于外，垦田损少，无甚忧之。其令立民男女，女年70以上无夫子，若年12以下无父母兄弟，及目无所见，手不能作，足不能行，而无妻子父兄产业者，领食终身。幼者至12指，贫穷不能自善者，随口给带。老耄须带养者，年90以上，父不是，家一人。双引号。6月，令曰：“古之葬者，必居瘠伯之地。”其归西门豹祠西园上未受陵，因高位基，不封不树。周礼人长公墓之地，凡诸侯居左右以前，卿大夫居后，汉至亦谓之陪陵。其公卿大臣列将有功者，宜陪受陵。其广为诏谕，使族相容。秋7月，治兵，遂西征刘备。9月，至长安。披击。冬10月，宛守江侯殷等反，执南阳太守，劫掠吏民，保宛。初，曹人讨关羽，屯樊城，是月使人为宛。24年春正月，人屠宛，斩殷。注一，曹瞒传曰：“是时南阳咸苦犹易，因于是执太守，东李茄、东李衮与吏民共反，与关羽联合。”南阳公曹宗子亲往说因曰：“足下顺民心，举大事，远近莫不望风。然执郡疆，逆而无益，何不遣之？”吾与子贡、立比曹公军来，关羽兵亦至矣。因从之，即是遣太守。子清因业于成王初，遂与太守收于民为阴，会曹人军至，共灭之。夏侯渊与刘备战于阳平，未被所杀。3月，王自长安出斜谷，军遮要以临汉中，遂至阳平。备因险拒守。注一，九州春秋曰：“时王遇孩，出令曰：‘饥乐。’官属不知所谓。主簿杨修便自言庄，人经问修，何以知之？修曰：“夫饥乐，弃之如可惜，食之无所得，以比汉中之王遇孩也。”双引号。夏5月，引军还长安。秋7月，以夫人卞氏为王后，遣于禁驻曹人及关羽。8月，汉水邑，灌进军，军没，与获尽，遂为人。使徐晃救之。9月，襄国中游作西曹院尉奉反免。注一，是语曰：“奉字子京，沛人，有货财，轻动业都披击。中游是辟焉。大军未返，
奉前节图党，又与长乐、魏臣阴谋袭业。魏及其依据告知太子朱凤，作死者数十人。王昶加戒曰：既因魏凤，而此云沛人魏降。冬10月，军还洛阳。孙权遣使上书，以讨关羽自效。王自洛阳南征与魏至，晃公羽破之，羽走，人为解。那个手机软体王军磨皮。免费的有注一，广告曹瞒传曰：王更修治北部魏谢，令过于旧。不想要有广告注就要二，升级魏略曰：孙权上书称臣，称说天命。王以全书示外曰：是而欲拒吾者，炉火上邪。是忠臣偶，上书还接奏曰：汉自安帝以来，政去公事，国统数绝，至于今者，唯有名号，持土一民，皆非汉有，其运久已尽，历数久已终，非是今日也。是以还陵之间，诸民图为者，皆言汉行气尽，皇家荡兴。殿下应其十分天下而有其九，以服侍汉，偶生助望，遐迩怨叹。是故孙权在远称臣，此天人之应，亦弃其声。臣愚以为虞，下不以谦辞，因周不吝诸放，为天之命，无所与让也。双引号。魏氏春秋曰：夏侯惇谓王曰：天下贤之汉作已尽，亦待方起。自古以来，能除民害为百姓所归者，即民主也。今殿下即戎30余年，功德者于梨树，为天下所依归，应天顺民，复何宜哉？王曰：师于有政，是亦未正。若天命在吾，吾为周文王矣。曹瞒传及是与并云还皆劝王正位，夏侯惇以为宜先灭蜀，蜀亡则无福，二方既定，然后尊顺，与之轨，王从之。及至王薨，惇追恨前言，发病卒。孙胜评曰：夏侯惇耻披击，为汉官，求受魏印，还皆方惇，有一职之节，考其传记，是与魏忘矣。25年春正月，至洛阳。权即斩羽，传其首。庚子，王崩于洛阳，年66。以令曰：天下尚未安定，未得尊古也。葬毕，皆除服。其将兵屯戍者，皆不得离屯部。有司各律乃职，炼以食服，无藏金玉珍宝。是曰武王。2月丁卯，葬高陵。注一，是语曰：太祖自汉中至洛阳，起建始殿，伐着龙祠而数血出。曹瞒传曰：王使公苏越袭美离，决之，根伤尽出血。略白状，王公自恃而恶之，以为不祥，还遂寝疾。注二，魏书曰：太祖自统御海内，山夷偶丑，其行军用师，大教一孙，无知法，而因事设其，决敌制胜，变化如神。自作兵书10万余言，诸将征伐，皆以新书从事。林氏右手未节度，从令者克节，为教者复败。与鲁对陈，亦死安闲，如不欲战，然及至决击成胜，气势盈溢，故每战必克，均无幸胜。知人善察，难炫以位，拔于晋，乐尽于行臣之间，取张辽、徐晃于王鲁之内，皆左命立功，列为名将，其余拔出细为，登位牧守者不可胜数。是以营造大业，文武并施，御军30余年，手不舍书，昼则讲武策，夜则思经传，登高必赋，即造新诗，备之管弦，皆成乐章。才力绝人，手射飞鸟，攻禽猛兽，常于南皮一日射至或63头。即造作公事，善治器械，无不为之法则，皆尽其意。雅性节俭，不好华丽，后宫衣不锦绣，饰玉履不二彩，为帐屏风，坏则补纳，因入取温，无有原事。攻城拔邑，得美丽之物，则悉以赐有功，勋劳以赏，不吝千金，无功忘失，分毫不与，四方献玉，与偶下共之。常以宋钟之制，习称之术，凡而无益，俗又过之，故欲自制中王衣服，似且而已。父子曰：披击。太祖敏嫁娶之奢贱，宫女世人，
皆以造帐，从必不过10人。张华博物志曰：汉室安平崔苑，苑子时，弘农张之，知地场并善草书，而太祖雅之。环坛蔡邕善音乐，冯翊山子道，王九真、郭凯等善为，太祖皆与乐能。又好养性法，一解方药，招引方术之士，庐江左慈、乔郡华佗、甘陵干史、阳城简无不避之，又习旦野葛至1尺，亦得少多饮鸩酒。父子曰：汉末王公多伪王服，以服今未雅，是以袁绍、崔豹、崔均之徒，虽未将帅，皆着奸金。魏太祖以天下凶荒，资财乏匮，泥谷疲变，才坚薄以为洽，合于简易随时之意，以色别其贵贱，于今施行，可谓君荣，非国荣也。曹瞒传曰：太祖为人挑剔无威重，好音乐，昌优在侧，常以日达戏。被服轻销，身自配小盘囊，以胜手金细物，时或冠恰帽以见宾客。每与人谈论，戏弄言颂，尽无所隐，即欢悦大笑，至以头眉悲暗中，摇扇皆沾污金泽，其轻易如此。然持法峻刻，诸将有计划胜出己者，虽以法诛之，及故人旧怨，亦皆无余。其所行杀，折对之锤剔皆痛之，终无所活。初，元中尉沛襄常欲以法治太祖，沛国桓绍亦轻之。即在兖州，陈留边让言义颇亲太祖，太祖杀让，卒其家。中，绍惧避难交州，太祖遣使救太守是谢晋卒之。桓绍得出手，拜谢于庭中。太祖谓曰：贵可解死邪？遂杀之。常出军，行经麦中，令士卒无败麦，犯者死。骑士皆下马，覆麦以相持。于是太祖马腾入麦中，遣主簿议罪。主部队以春秋之意，罚不加于尊。太祖曰：治法而自犯之，何以率下？然孤为君帅，不可自杀，请自行。因元见割发以至地。又有幸姬常从骤寝，枕之卧，告之曰：须臾绝我。姬见太祖卧安，未及物，即自决，棒杀之。常讨贼，鳞骨不足，思谓主者曰：如何？主者曰：可以小胡以足之。太祖曰：善。后军中言太祖妻。太祖谓主者曰：披击。各当戒君死以验，不然师不解。乃斩之，取手提训曰：行小胡，到关谷，斩之军门。其酷虐变诈，皆此类也。评曰：汉末天下大乱，雄豪并起，而袁绍虎四周，强盛莫敌。太祖运筹眼谋，鞭挞宇内，深商之法术，该韩白之其策，官方受财，各因其器，矫情任算，不念旧恶，终能总御黄鸡，刻成红叶者，唯其名略最优也。亦可谓非常之人，超世之杰矣。披击《三国志》卷2魏书2文帝纪第2。